传统的拜仪舞蹈中，拜仪当家人正式上菜啊，数百位拜仪族人甲受邀前来参加的来宾，分别坐伫长长的桌啊两边边，开始享受风味特别、充满文化特色的当家宴。我们今天吃的菜色都是以这边少数民族为主的家常菜，有一道来讲是锦沙，就是用碎肉整个剁碎，加入香料包生菜来吃，是非常有特色的。有趣啊，就觉得可以感受到这边的人情味，然后还有它的饮食也非常的有特色，那就是跟我们平地不太一样的。你觉得哪里不一样？就像他们的饮食的部分来讲的话，是比较偏酸辣，然后辛香料比较重。这个当家宴其实是大陆云南少数民族文化传统之一，每年这个时阵是拜仪族人结束龙经庆祝丰收的传统节庆，也是接触和全体族人联络感情的上好机会。就这样子，大家聚一聚台，大家联络啊，大家互相联络啊。常家宴就是说，我们稻米、五谷杂粮哈，能够哈丰收，带来一种庆典哈，大家每家出一道菜、两道菜，大家摆在一起欢庆哈。今年已经是非常的完整啊的一个节庆。今年清境拜仪当家宴选择伫寿亭新川社区广场举办，家家户户居民每一户拢捧出两项至三项传统的拜仪料理，数百位居民甲来宾伫大日头下享受这难得餐会时光。当地清境国小学生有机会共同来参加，嘛和小朋友对餐会中体验到家己故乡的传统文化盛会。好玩，好玩哦！为什么好玩？这边可以看人家跳舞，好玩啊！为什么好玩？那可以看跳舞啊！那为什么叫做长街宴？因为桌子摆得很长，所以像一条街道。清境社区发展协会表示，传承家乡的文化，在清境地区应用入了当地观光产业，举办花卉节活动。当家宴就是宣告清境拜仪花卉节正式开始，伊嘛欢迎大家同齐来到清境。甲拜仪族人共同欢度传统的文化节日。记者王昭成采访报道。